谢谢主席，有请文化部李远部长。好，有请部长。哎，各位委员你好。哎，部长好。我想刚刚陈培委员的质询其实就是在讲文化部要有一个带头的作用，这件事情非常重要。今天想要跟您先探讨电子书的议题，这两天有很多媒体在报道我们的阅读形态呢是往数位化发展，电子书的占比真的是飞速成长，从2019年的 4.3%， 短短四年之间成长10倍到 40%。图书的部分呢现在基本上实体跟电子同步出版的大概有六成，那我们阿宅喜欢看的漫画甚至高达将近八成。那电子书虽然看起来出版社很积极的在推动民间的接受度也很高，但是有一个很不妙的消息。只有不到两成的民众付费购买电子书。所以出版业者呢黯然表示。电子书不出不行。但是出了也不行，因为赚不到钱。请教部长，文化部有没有注意到电子书免费阅读占多数的状况？有没有了解是什么样的原因？我是不是请主持人回答一下这个事情？我晓得。跟委员报告一下，就是那个整个电子书的部分，目前来讲，我们。为什么低于两成的人付费？你如果不是很清楚，不是，可以了解一下。好，我们不一定要勉强回答，我们这个回去再了解一下。好，这个很重要啦，因为出版业已经做到所有努力了，但是文化部有没有去了解这个议题？那我来看，我给各位一个观点啦，以我们阿宅最喜欢的漫画来讲，超过七成已经在用数位来阅读了。但是，我们认为有一个可能性啦，是文化部没有做到领头作用，去让大家了解哪些东西本来就应该付费，哪些平台是合法，哪些平台是违法。我们已经找到非常多的论坛，很多的年轻人他想支持正版，拍谁？他不知道哪些平台的漫画，哪些平台的电子书是正版，哪些平台是盗版。这个我觉得不是他们的问题，为什么？因为现在网络资讯到处都是，我们如果没有教育年轻人要如何分辨，他们如何分辨呢？其实台湾在购买电子游戏数位商品的成绩交易量是名列前茅的，全世界很可能是没有前十，前五也有前十，所以其实大家是很用心的发问，文化部应该要来做到一个示范性的作用，就像打击黄牛嘛，政府如果没有作为，黄牛就是一直存在。我想问一下，文化部目前有没有做一些打击数位盗版、电子盗版的手段？跟委员报告，就是目前我们就是在很多的那个，就是有一些那个媒体试读或是一些宣导民众的一些作为上面，我们也跟民众宣导，就是尽量就是要去看正版的，然后一些媒体试读的方面去做一些宣导，这样。谢谢。好，我想本质上你们会做啦，但是显然做法不够有效啦。那到底如何区分？有没有表列？有没有鼓励？好，我们看电影的时候，前面都有很大的这个 FBI 啊等等。这个当然有一些做法，有一些新的做法都可以讨论。我希望文化部能不能针对打击有效打击出版品非法盗版网站，在一个月内向本席提出书面报告。这份报告如果我拿到的话，我会公布在平台上，网络平台、社群平台，让所有喜欢阅读、喜欢漫画的读者，大家一起来看一下这些做法到底够不够，可不可以？可不可以两个月？好，两个月，谢谢。这个真的，出版业真的是很想知道，也希望能够跟文化部一起合作。那站在知识平权的立场啦，其实，这个使用者、阅读者都应该要来付出一些代价，我相信这也是文化部支持的。那当然现在有很多图书馆的借阅也不是坏事，但我希望大家看到喜欢的数位的东西也可以收藏啊。我想这个付费的比例也希望文化部我们一起来努力提高。那再来另外一个议题，再来另外一个议题，我想要来看这个文化跟 AI 的结合啦。有一个获取知识的重要管道呢，就是 AI 科技。我们接下来年轻人或者所有的人很可能都是用 AI 在搜寻、在阅读、在学习。那2018年的文化政策白皮书就有写到，文化科技的核心价值基于科技与文化结合，这是一个契机。那近日呢，我们的院长呢，卓荣泰院长又宣示要发展主权 AI。我认为从今年开始，或者甚至从明年开始了，
应该是一个最好最好的机会哈。那目前呢，我们有一个科技跟文化结合最大最大的机会，就是我们自己正在发展我们自己的语言模型啦哈，就是台德哈 Trustworthy 的这个繁体中文大型语言模型。但是现在它的发展困境呢，就是缺乏繁体中文的语料跟训练的资料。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数据哈，高达67%是政府开放资料哈。那我们来看其他各国呢，都是在用购买的方式来购买资料。那我想请教一下部长，我自己感觉的像什么呢？全世界的 AI 除了自己的课本免费的资源之外，都还在外面补习啦，还在自费买书啦。啊，结果台湾的 AI 呢很可怜啦，只能上网找已经公开的资料，政府公报啊。这个部长，您觉得我们应不应该要花一些钱来购买一些数据，或者我们是不是应该更积极的提供资料给台德？您觉得如果要跟出版商洽谈授权，一张图片的授权费用大概多少比较合理啊？这部分我说实话，我不知道价钱，但是我们本身文化部能做的事情就是，我们做了很多那个我们本身的艺术那个重整了很多艺术史。那个资料非常丰富，有开放了吗？我们这一次的2.0，待会会让你们来盘点一下哈。我来问一下，来让您了解了哈。我们这边呢有整理了啦哈。这个 Google Meta 哈，他们平常会愿意为每张图片支付$1-2哈，短影片$2-4，长影片$100-300，文字内容的市场是$0.001哈。它是用买的方式来购买这些文字图像来做训练哈。那我们其实哈想请教一下部长，您知道台德目前一年大约编列多少预算用来购买合法的资料来训练吗？让我们 AI 可以补习。报告委员，这个整个计划是在数发部跟国合会在进行，所以详细资料我不知道，但是我们文化部是完全配合这个计划，提供我们所有能够提供的，包括如何解决著作权等等。是，我刚才已经跟您报告过说，我们下一阶段的这个整理艺术史的计划里面，就包括了很大的一块，就是要提供所有我们花了很长时间跟经费所收集到的所有的艺术方面的历史，包括音乐、文学、美术等等，提供给这个计划里面所使用。我跟部长分享哈，113年台德只有700万来购买合法的资料，那为什么部长您要了解呢？因为700万里面有648万是向中央社来购买新闻图片跟文字的内容，这个比例真的是远远不够啦。我们支持单一部电影呢，可能就花7000万，合起来可能1.多亿，结果我们让我们的台德来补习，就花不到700万。我希望应该要更多啦。那同时呢，文化部跟数发部在 AI 方面的协作也应该要更紧密。我们台德呢接下来要做这个跟政府公部门的合作，里面完全没有文化部。这个文化部有没有机会来做第六个合作的部会啊，跟台湾的 AI 语言模型来做协作，把 AI 导入文化部里面的相关的公务应用，可不可以允诺？当然，因为那个数发部的那个数发部，他们找过我们文化部，认为说应该把我们列入，而且我们非常愿意把我们的为什么没在里面啊？你们拒绝了吗？我不但没有拒绝，还希望加入。我们来牵线，好，我们来牵线哈。那还有哈，刚刚您提到的哈，这个相关的文化资产网还有很多的数据内容哈，我们目前看到了台德还有一些相关的团体呢，都说你们有提供，但是内容，目前的这个开放资料的状态不未明示，我们有点看不懂啊，到底是资料不足呢，还是没有签约呢？这个能不能请部长回去盘点一下文化部所属的各资料库，了解一下所有资料库目前对台德开放的情况，能不能在一周内以书面回复给本席？分开讲，刚才所有的问题都在于那个我们没有得到对方的授权，但是您刚才讲一周，对我们来讲大概太短，要多久呢？请你原谅我们的人力真的非常不足，给我一个月好吗？好，那最后主席我争取15秒哈。AI 的相关的计划现在有增加，但还不够，只有2个案子600万哈。希望文化跟科技的结合可以再多一点，好不好？好，谢谢，谢谢部长。之后再跟那个委员报告好吗？好，谢谢你，谢谢。